Tandre shokcher tongun jiktine na dikshil hummar kirba konsu taga Tandre ton bi chuji charmbi aksam barndo pa tamchi tandre Ariel hayakat dağladan ovjinir kede Tülüm tağdan meyekanım tan Ruwa kanji canım çizim par Tamçı dikkat daqi çürtünü to Qaldan savlamarın boçi Daqi şurup emmiğdan jügni Kvacın için burguni cibzonti Kırson tücüğünü tüsaldı sulu Kanuzan dorsum garbe köresen Pemma kara cimban yıkırına Sozurunun yotirtuna capsa so Kaktirvlama namla sorvandi Zavnın zibi cencün çoğnidan Tücüğün toğunyan bim tığava Nakçudatan baravribi tırcücün Korndi çükür toğbil honçını ba Çümidi vuduzir javla solvandi Hipşa kımçın rola cipsik tiri Çümidi vuduzir honçını tühtirim zodu Vuduksal honçını namki namcurba Jigmiyalan bi javla solvandi Tomman pagban jiktina wan shig tujin chul Druva tarlan jodbi te khonun chul Jirtsit tondon honchina nalim jurba Jigmide jalvi mnyakar solvandi Shetar jalvi chibu javala Nāstar chubi wān shīg khāwār sāngvān pāṃ chīg dīngālā rāṃ chulurgā Jīgmīdi chūjī wān pūrō sōla wān dī Tōngmā wāb chī dīkshīg nye būtōn Mān chūl mān rūngūn sīm tōn zibā Sāyūlā mā dīkshīg chūjī jī Tāmbī nyamī javlā sōla wān dī Samçıq çılın kurun ongerin be mala Kanuzan çürkü ton bal honçını ba Ngardan olon şudu zogba lindri retsel Virmidin akıvan prosor vandi Ton gider gombi şenle ve semla pu Semniderik ton cin bir angeler ton Ran gombi çotsı derni batan Her türlü timnyum şöd ba voğuyon Domi zela onun beravşen çivçen Khaddiptan bir canım sana sarımza da pa Savlami javla sorvandi Kason tüdiyüşen civlab dağson Ton gider gomba toq beravşen cilo Riksel norki jenkamet sallapi Çözü domi çımtan yok batan Kanımza çirki ngovarorok şiğe Kim çoktan berngay civzonca Arnyuk dihtan rücel sıvı kuakta dani Çoğmını sosoran kala çürtünü ba Tartık dorcin çansarın gomzadın dıdı Omun çiğciyenci poçana Dixim saci kanci ngo nidi Ransım çirki ngonsımı tonzı ba Savlama namla solvandi Şertrazon yelna tabatan Nahtarın zinbi semnide çolvatan Vardı vodaksalarım o kibar Tixim dixşiğinam ji tüciyi Çindiran gide çolvar evşenci Nam katan Nyembi semçin tamçı ji tondu Yon taq bar zogbi sanji, kövzi yikir nga ta damba, chaw taq dorjin chan chimbo kompon, kitsin danyin la tobaribsya. De tobaribsya vichi te zogba chimbo, lonchi nyentik ngondu tri kanzon lami, jal lontan, zimjin tani dem, rinnin chabribsi pala, la ton ton, zon ton, juk ton ton, somyo pali, ti tombo son ni, nipa kakabti. Nipa tinyin la, tamushe ngondo tamanangor ngondo nyamnen rnguzi chalak nyelam poi chata samyo pali titombo sonia ni bak kapt ni batenya la
takba chimbu shanchim chokdo semki balan garkin digdub jongwa dorji sempu di tamo nang ngondro la lam tam chiter mer do tyabsan do wata takba chimbu shanchim chokdo semki balan garkin digdub jongwa dorji sempu gomde tankin tsoksak ba mandal dibji chikchar takchod ba kasili tsoksak stok bi ki rangil labshawi tabdin tarshim ba lamin nanam jor tan tugo bale ti tombo Kiamdro Sonia, on y va Tachinji Sava, Shanchim Chode, Semkiba, Dikapt. Et là, Shanchim Chode, Semkibi, Chendela, Samibji, Lojo, Shanchim Chode, Semkiba, Munjukul Hapsavon, Yopale, Nati Tombo, Nikon de Sonia, Samba, Munjukul Hapsavon, Kapt. Samba Munjukul Hapsha Zonatela, Mumba Shanchik Semji Hapsha Zonaton, Juba Shanchik Semji Hapsha Zona Yopale, Tombo, Mumba Shanchik Semji Hapsha Zonat, Conte Sonitan, Juba Shanchik Semji Hapsha Zona Capt. Tela part of Shimba, Juba Shanchik Semtala, part of Shimba, Tula Lapa. The Jubashan seemed the part of Shimbat, the Lapset, the la part of Shimba, true part of Shimba, Tanya part of Shimba, some so to Seguna, the Hardi, the Moyok, Tandorna, Chutanchi, Sernet, Dana, Tony Nebochan, Dinat, Ta. 的词的选的是，顶礼但根本上是，祈祷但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做宣讲。此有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分及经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僧道之基师皈依、虚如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念修金刚萨埵、积累损言之量之共曼迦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萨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本6个科班，而第一皈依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大乘的根本发殊胜菩提心。此有分为修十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著分3个科班，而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愿行菩提心之学著。此有分为圆菩提心之学著和行菩提心之学著分2，而圆菩提心之学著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行菩提心的学著，行菩提心的学著是修学6度，修学6度来是行菩提心的学著。那么此有分为6度、24度或者36度如是之分的，也就是光中略之分，有如是之分。总之概括而把此等度概括而具要而总集归纳的话，那么就是包括在空性和大悲章之中，如获总集的。而今天所选的就是此法。老师，在这里，天地，考生公个，在这个，part of Shimba。 truth tsara ndo tsara daji janzi na toni nyeji nyebo chan tan dina don na te ndanari instant son dina ndanari son tan di re and Shanchip Sanhua que c'est bon rena Shanchip Sanhua lam tamchita part of Shimba truk dina dan ris tati part of Shimba truk boat
都吃了吃鸡，得几件子呢？当年纪年不见，地内当那的，那那里送。那么之前所选的菩萨道，那么及归纳的话，那么归纳在这个六度当中，再把六度就是居住要而归纳的话，就包括在这个空性大悲藏之中的。哦，也对。当地当年年纪年不见，的这个有呢的他的身把住的进来的那天呢，当年的年纪年不见个确实娘是来呢的但是탐진 힘비 공포 톱톱의 레식。那么就是，如果一个就是居住这个空性和大悲藏的话，六度就已经包括在这中的。你要去修持空性大悲藏这一个法的话，自然就是解脱会变成佛的果位，你也能得到。哦呀，对。这开始从开始讲到这个就这个些呢람지 취탐치드 파르도심 바죽드네 든든은 딘레소 똥바니 신치 말록바시 똑나 손들이 신치 말록바싱도 기대 똥니데 니지 손든 죽바잔들라 똥바니 신치 말록바신리스。那么之前所宣办的，就阿底峡尊者如是所宣的。那么一切就是六度就包括在空性大悲藏之中。那么就是如果就是说。真正的证悟了空性之一的话，那么就是一切都已经就包括在此中了。哦呀，对。你当年的年纪年不真正都觉得亲自的呢他200当300个过年当地国啊。现在200个他这个女性的这些个那个当地女性这样子minus300个国外这样子minus他500个国内냠뇽是有的单的国内的些。那么什么是大悲空性藏呢？大悲空性藏就是闻思实修，闻并非就是说是差异，而思并非就是说是了知，而就是说修呢，不是说是只是一种定见，而就是超越此等，就称之为是大悲空性藏。哦呀，对，ndo lando nere se gonre komene ndona ya chichaze ndona mugosa timda chi chichare yakasiku。那么词就是包括在词中的词，对词的理解上由于无法认识或无法理解的之处。对，这大圣的经难把它认的呢，突把讲把个你西咱们当年今年不真是，你西咱们讲把咱们这个得了，你的帕拉多什么这个产的人马的啊，各位呢得哈个是的得，他300个他去国外的是个人啊，300个国外的的论son咱们啦的帕拉多什么这个产那个当年今年不真人马的，500个냠뇽的。토요 봐. 다 냠뇽 띠던데 나는데 다스다가 파르도 심바 죽데 선그 데 어스그 돈이年不真正的觉得得认识。那么大众要认识，光是就是温耳就是时差业或者是仪式安利的，那么此就无法居住六度或者大悲空性上是无法居住的。同样的思维以后，光是有所了知，那么此也无法居住六度或者大悲空性上的，而是实修以后，你的相续升起道念，也就是验证升起以后，那么此才能居住六度或大悲空性上的。哦呀，对，这。希个么呢？你头的呢？
mo de ta chi de cha chabar shi mi hi se gun ria tim dai de yo ji chan dan da tim da ris 那么词大众要认识，因为词上很多人无法辨别，无法辨别就是说，仍然无法理解，在词上无法理解的很多的。对。ringan chu lamaram bu chiga tunda sontar ngi chinan bala jimnyo za zib chia nyamlin shit gumba nyamsno da rangida jurna marto jagas di hi ta kwa nika ndachak mait kwa ta myoa nika ten rachak mait marto di uchiga torma shinang gwarna kenwan chorda de torma shiso ko kenwa jamna nang thara jakyo chigi de nur khaman ji tin sontar hui ta jin da res 喇嘛仁波以前也是这样教诫的，要大众要认认真真的实修，那么就是一定要认认真真的实修，把法纳入相续的，不要把这个是仪式和这个了知就是说认为是一样的，或者是了知和这个就是验证认为是一样的。大众就是要一定要认认真真的做实修的，不要把就是说把裤子外面或者是外面的裤子认为是插在外面，而就认为是已经把脚插在里面了，就这个有很大的一个这个误处的，经常这样教诫的。对，今年的呢，这个我们他这个我们娘是连切的上第一个的了，国际进步是有的，国际进步有的是。如果认真去实修的话，那么在此要之上有很深的，就是说很深的道理能理解的。对，的国际进步有啥子的呢？的gumbi stopki nyongwa stoni de nyeji nyebo chen pardo shimba truk changwa daga zogbi sanji ji gombo topsik de stoni nyeji nyebo chen de rengge da gut gonris 那么有什么很深的道理来理解呢？以修持之力的话，那么此当中就已经居住了六度和大悲藏，也就是说究竟成佛的话，已经居住了大悲或者是空心藏，已经居住此道理，你就能理解了悟的。哦呀，对，那呢，就lam ji chutam chi pardo shimba tulan de ne de lam ji chuting de tagba chimbu ko lam ji chutam chi pardo shimba tulan de ne tagba chimbu ko lam ji chutam chi pardo shimba tulan de ti pardo shimba ta tukde toni nye ji nye bo chelan de so je ti toni nye ji nye bo chen di ne de shinchi malok ba so je shinchi malok ba sing du ji de ne de ton chimbu se 那么阿底峡尊者如是所宣的大乘道的一切法，就包括在六度当中，而就是说大乘的法，包括六度呢，就已经包括在就是说大悲空心藏中，而这个大悲空心藏是为颠倒的，是为颠倒，就是为无而为颠倒，就此上有很深的道理要所理解的。哦呀，对，甚至马六百姓都觉得难懂，甚至马六百姓都觉得干的是呢，但土巴跟的是买吧。德三巴个国买吧，他公巴个牛娃子，他他养大巴子啦，他们甚至马老百姓就顶着是送过来的是。大悲空心藏无为颠倒，那么此处所指的是并非是温的这个仪式安利的，或者思维的这个了知，而是修道当中的。悼念清净的悼念或者是验证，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无而为颠倒之大悲空心藏。哦呀，对，得到了，的甚至马路把这个东巴你这样的东的都上这个的，是那个我们他的啦，的人都人吃没不，人吃没变哪种。
人比爬的什么的了真正没不得有那意思。如果对这个大悲空中上无物而就是说，如果能证悟了悟的话，那么对内内外外的万事万物的贪爱执着就会没有，那么连续不断，那么此当中就会居住这个不识度的。哦，对的，卡真个的你现在把了养息子等于还是这个啥样的人的人，然后这些个的这个的难干的些个人，这些个的是在的现在把了人马头呢，然后现在把个干东啊，但的了那的爬的什么trick sein的，都马的，地头的诺啥的诺人就那的是。那么此处就是昨天所选的，今天有提醒的，因为词上有一种要，就是无法理解的，不然的话，很多人说哦，此是空性，空性当中是会居士不知度，并非是这样。词上有很容易就是颠倒或无，就是说错误理解的地方。对。他东你东啊你的东，甚至马路把些东那，这两真正没了，没给证明没给呗。没给别人，第二，此什么的爬的什么真正没不得有那的事。如果无物的证悟了这个空性实相的嘛，那么对此的话就无有贪执，无有贪执的话也根本不必这个不善所染污，因此这个此上的话已经居住了这个此界度。哦呀，对，东巴你的这东，甚至马路巴，公比娘用个过年是过年啊，第二。东巴啦，那的那样子吧，没变，空中没变呐，若比爬的什么的了，真正没变的有那意思。对，同样的这个空性实一，就是说认认真真的实修以后无物而证悟的话，那么对此的话，那么这种人的话，无有我知、我所知的称谓，那么此当中就居住安忍度。哦呀，对，他。东巴你这东甚至马路巴，这都比东了。什么我们做啊的单边呐，总体的爬的什么真正没不得有那的。同样的，对这个空性实一所证悟之一，如是而如是的证悟之一的话，那么此人的话就满怀这个欢喜心，那么此中就已经居住了尽情度。哦，对了。我不能准备样话当战略上，东啊你这东甚至马路把些东都拿下来。第二啦，样话我不能准备样话当战略呢，什么等级爬的什么真正没不得有那意思。如果无物的证悟了空性实因的话，那么这种人的话远离始知与散乱的，所以他就已经居住了禁欲度了。对。刚那样。可什么的都比一当战略上的，但是东啊你这东甚至马路把些都拿上。第二呢，可什么讲呢？都比一当战略为黑人的爬的什么真正没不得有上的这些。同样的无物证悟空性实一的话，那么这种人的话，对一切事物就远离这个三念的分别意念的分别念的，那么他就已经居住了智慧度了。哦，对，对的，但的。东巴你这东甚至马路把些东巴基本上爬的什么这个操呢？爬的什么这个操呢？他把全部个lâm恰操把人操呢？他把全部个lâm恰操把人操操呢？你们是连他们呢？对他们真正比个公方是个那做比三级公方的他们的意思。那么，如果你就是唯一就是证悟无物质空性实一此一个法的话，那么就是此当中就已经包括了六度了。包括六度的话，大乘一切道就已经包括在此中了。那么如是而具是所修持这个大乘之道的话，那么解脱会偏至佛的果位，你自然就能得到。对。但东巴你就都能习不来，对，让常人真正是买那个。东啦，得常有把的虚构的事。不是说这个唯一的空性当中已经居住，而不是口说，而且实际意如何去居住的，大众要认识的。对。的有那里的娘们啥子娘是连他们呐的有那里常特别那里东啦得有那里是。
如果认认真真去实修的话，那么自然居住的实际业，那么此中也就居住了。对。냠스 랑그 냠스리 마트나 또 채널이 진 잠스그 대 랑고 코르지 마르토 저가서 요는 말이지 如果为认真在实修的光是所居住，那么自己欺骗自己，除此之外就没有意义了。야, 다다 영기 잡을진 카르테는 디 상닌데 너 제가 냠 저거들어 냠린 주바 냠슬린 사까 상닌들이나 말도 투바시 사까 상닌 말이야. 된디고는 다르단데 탐치데 셰파 잠즈 마이너스 그 지측 다르다 투바시 있는 때는 곰바 냠슬린 지데 까르치는데 尤其现今这个道场，主要就是以实修为主的道场，而并非是闻思为主的。因此，这个所闻的法，主要就是要去实践、去实修。那么这样是非常重要的。对。너这里是呢，当年年不真了，파르드 심바 쭉的창내리 지 창설 잠지 찌르잖아 뛰면다 투바 그래 고와 잠지 투바 잠지 찌르잖아 다다 마이너스 그 다스토니 녜지녜 보찬더 다 냠뇽 곰바 냠스뇽 다데 냠뇽 그거니 데 토니 녜지녜 보찬지 다모더 찌르진바데 다 냠스뇽 특고는 레스 那么大悲空心藏光是说此中已经居住，那么这样知道，那么这是一种闻思。而现今本应该这样，就是大悲空心藏，就是说如何居住的圆满居住，以实践而认识它的本体或本面，应该如是去做的。也对。다들 너来这家的kum 지저거는 무고사가 다지 응강자리 세군리아 뜸자리 지자리 요크스 那么此处就是无法理解这观要，那么此处是有的。对。다 친나바그 다 냠린 턴드 쳐다 곰바 냠선노데 냠뇽즈 찌카추 뇽아즈 톱카추 제네레 타나나 대요 라브릭 몸이 냠선 렌토게네르다 안가리그 대요 냠선 렌토게네 말이 침 지나 냠선 렌토게네 말이지 那么就是要求你们就是以实修打坐，而就是实修以后，实际的修持以后的相续，就是升起这个验证，这样宣讲，实事就在提醒，但是有些人仍然是不去实修和打坐的。对。된디고는 다 냠는 턴도 쳐도 곰바 냠스노도 뇽아즈 어떻디 다더 곰록 메이다데 다 바르도 심바축 동안이지 돈 집심바데 신체 말록바 똑반데라 바르도 심바축 찬리 진짠 마르토 데 냠스 렌토고 있는 말 냠스 렌토고 마이티 카고 셰히네레다 셈 같은 거 이런 거 냠뇽 같은 거 묘와 통지는 말이지 就是让你们实修打坐，而就是说实际的这个空心大悲章，就是在时间当中就是这个觉受或者验证在这相续升起。但是有些就是说空心大悲章当中居住六度，就是如是而是口说而已，根本不去这个时间。因此这个实修或者那么这样的话，你的相续的这个验证是在你的相续是无法升起的。对。단데 회나 다다 돈이 지녀 보잖아 시글라 파르도 심바 쭉창으로서 다 파르도 심바 쭉 돈이 지녀 보잖아 시글라 천나 진척 미바다 팀출 머기와 그트마 미바다 팀출 콘트롤 미바다 심라 쪼와다 rien mipa 쪼와다 담바 rien mipa 다들다 yitang tralwa sidada ta trukla pardu simba trukten tsan luseyak 다들 다다 돈이 지니 보잖아 식부고라 다친나바 탐식 너 탐식 garwa 찬즈 마이너스 그대다 뇽악식 토다 인쇼 어떻게다 맞다고지
那么之前宣讲大悲空心藏一个当中去居住六度，那么居住的方式，比如说，如果这个时候，那么实际无物而正无的话，那么自然此当中就没有贪执，也没有比不善的这个无垢所染的，同样没有嗔恚的，有这个无比的欢喜之心，没有散乱的，同样也没有散乱的分别念的。那么此等你们在这个你们所修正的这个验证道言当中，无物能不能安立呢？对。会难嘅地金巴咧热呢，当年的年纪年不讲纪，当甚至马路巴是多拿，对啦，大把我们去的有，民众我们去的有，消费我们去的有，上去的sem的我们去的有，真正嘅艰难巴咧热苗呢。天地讲呢，他现在把个看个他马身的这样子人那么多这个是，他把人呢的当地gawa他把小孙子呢他这个现在这样的是么子呀，他这个。主完了的是有可能的，主完了的有可能的了呢的他怕是那么的主完了的，他就是是的，sem了dungal是个人的了，主完是有的，等你也识得那有的的，他gasto你也识得那真是有了的，一个呢，gaj的对你也识得。Ergayoti erdugon mari, erduyoti ergayon mari na. Kothana, ta sim chik thona erga jo tim chulona na te tharndo kusamba nginjong kusamba. Di ta dang kurwala ni bi sim chin la arnyeji sim chik kachi chik tana.同样的时常在讲解当中，如果无物就是说正无，正无的话，空心大悲藏指11的话，那么此当中就是会这个信心会自然而然会居住的，出离心也自然而然会居住的，严厉心也会自然而然居住的。那么这个就是菩提心也自然而然居住，经常都在讲解吧。那么同样的，比如说这个居住不是口说般的这个信心居住，那么此处所宣的欢喜心，那么这个都是一样的。同样是严厉，严厉的话，那么就是应该是痛苦的，也就是说。一个当下当中，就是说这个喜忧或者是信心和欢喜心，同时在这个一个就是刹那这个信念当中已经居住。那么这个能不能居住？那么自己就是说要去觉受或这个觉受的自己的这个实修当中去觉受的。我也得，下个他说他们的唱的是下个的，人家呢，他帕尔都是把住的。Tarta toni neji nebo cha chik ngona toni neji nebo chan sing du jita chimsri kachik makchik ngola truk de changkanya nere kachik makchik ngona truk de changkan nyanna do truk yo jita kachik ma tru yo yen gonareta kachik makchik ngona truk de changkanya nere kogona ta kachik chik ngona Ergar dugze ani yotsartikene chowata tartak chowa ani ka yotsartik tim kachima ani ingonere da kachima aksig ingonere ta turche chinaba tuitasik 那么讲解知识都是这样在讲解的，比如说六度就已经包括在这个空心大悲章之中。那么这个空心大悲章就是刹那这样的一个当下的信念。那么当下当中就是刹那，也就是刚才说的居住六度，或者是严厉欢喜，或者是欢喜，或者这个喜悦，或者是痛苦，或者是说信心，或者是欢喜。那么此等，那么居住如何居住？那么这个是刹那间当中是一个刹那居住，或者是6个刹那，或者是几个刹那分的。那么如何居住的呢？对。的公巴娘是马兰特那种的，卡个自由的人呢，卡个自由的人呢，的帕尔都是把这个，他该去这个，我这个
tarta que kachi truc de tawango ta toni nye jinye bo chang ngo shinchi malo ba la kachi truc jam toni nye jinye bo chan na kachi ke chapse ji men jinyo te toni nye jinye bo chep shinchi malo ba senerin kachi ke chapse ji yon te toni nye jinye bo chep maris 那么，如果这个没有实修的话，光口说是没有任何意义的。比如说，六度居住在大悲空心章当中，六度就是6个刹那，6个刹那能居住在空心大悲章当中吗？因为大悲空心章上当下一个刹那间的，那么刹那的话，由一个6个刹那所分的话，因此这个是一个关要。哦，也对，这会那这个会是这看起的，这个。te toni nye jinye bochen shinchi malo paz to sona ti toni nye jinye bochen tenyet kachi chighenre ko na kachi chighenre ko na ta ti ngo na par du chamba trug de sangonre te santab te chindu tong da matang khwez njakaji da tarta ka kas khwerna Nima Hariontil, Ria, Nima Hariontil, Nima Harmatar, the Nima Kirkungotala, Tarta Nimi Trutta, Nimi Zirta, Ta Nimi Nima Hantan, Mumba Senitetam, Catches Chick, Segundria, Yun Amerina, where turned as you gun resigo. 那么，比如说，就是说，大悲空心章是一个刹那或者当下。那么，这个当下当中就要6度要居住。那么，这个6度居住如何去居住呢？必须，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当太阳出现之时，它的这个热度和光芒，那么这个太阳出现之时，同时能消除黑暗，这个是在同时居住的，如此般的。Kachi tombola nimacher, kachi nibala wozirnchu, kachi sambala mambasen. Kachi sambala trudnjit. Te yin marina. Ta kachi chikungo, te sambo de nyamala, where not son renas. 那么第一个刹那太阳升起，第二个刹那光芒起现，第三个刹那就是说这个黑暗就会消除，第四个刹那就是说它的热量就会显现，并非是这样，而是一个刹那一个当下，那么同时都会起现的。你嘛可chikungo na zirta, mambase jita trutta. 你嘛的，这玩意的真的是，地面的是。那么太阳之本面或本体之上就是光芒消除黑暗和热度，那么这个是没有分裂，与太阳没有分裂，同时都会起现的。各位，会那他真的是，因为人都냠뇽个那个人个公巴냠是啷对的呢？这人个那个냠뇽个那个团结那的嘛多，是说亲自写的呢，亲自写的去呢，团结那嘛的是。那么如此比喻般的，要此等的话，必须要实际的这个实际的修持才能体悟或了悟的。除此之外的，你讲解再多，再会讲解的话，都无法了悟的。对，这个。这帕尔的什么这他当年今年不真的来唱的，他对当年今年不真的来唱呢，他当年今年不真是个当年都把几不的当年的都把几啦的他这个大瓦当公办的。코나치나 사지가 공봉 톰나 어리지데 주지라 야르든주 지너리송 那么其实6度包括在空心大悲章之中。那么空心大悲章只是说，如果证悟空心的话，那么见修行果，那么能不能包括在此中？又继续就是列阿底峡尊者提的问题。哦呀，对，那做这做的谈起人个心里马上啊密，心这个把东啊。Nimit to ba testava yenson. Tela maya ver tamba jin chaks oni ba gumban yenson. Tine ne jama ta sogni sobate shuba yende. Te tar nyong de tsabashi yona te malum tawon. Malum to shona chakar shona varto yon. Varto shona chukur mutu jan to ngiba yenere yeson.
那么尊者就回答说：一切所见所闻，无不是有心所生的。真无自性为绝空无二，就是见解。那么一心不乱，持续安住在这个见解之中，就称之为修行。在这种境界之中，积累如幻之两种资量，即为行为的。这些真无境界已经达到完全领悟德性因素的程度。那么这种在梦境中能达到这种境界。梦中能达到这种，就是临终就可以显现这种境界。临终能显现出这种境界的话，在中阴就可以显现这种境界。那么，既然在中阴能够达到这种境界，那么必定能获得殊胜之成就的。哦，也对。这达到这个，为那这个就有那个这个吃光这个的，人个娘是领他那的。的什么玩都刚让的主他们的一送个有那些。比如说，现今我们在这个传授这个直断的窍诀，如果直断的窍诀中的修持一个窍诀，如理如法去修持的话，那么此生来世或者说中阴都能以此窍诀而能解脱的。对。但会呢，但到这个讲这个呢，其实我那里呢。这讲的另外一什么做工企业是的，这是人呢另外什么做工企业，但他们个做什么企业，这么些叫那的，木工叫那的是的，做什么企业是的，但你雇佣的嘛的是，打扰一个的嘛的，工作人的嘛的是。那么，比如说我们在窍诀当中都在如何宣讲呢？比如说这个生于一三门，何门最为重要？很多人说这个是一门最为重要，其实根本有些人就无法理解，没有去看，也就没有去修持的。对。的做什么的，是的跟什么这个是的做什么的是我们的是呢？当什么个什么的，这另一个那个那么，什么个嘛什么那另一个么那个呢？这个做什么的是的，这个。sem个早的出差这个有的但这个其实没去叫呢，但是是的的，早的出差这个呢，这个 sem 早等你出的嘛，你这个的sem 个早这些的人 sem 个早这些的人呢，对 sem 个早的出过嘛的。那么很多人怎么理解的？就是说，如果这个一起思维以后一为思维以后，生于一就去做的；如果一没有思维的话，生于就不会去做的。很多人就认为这个时候这个一是最为重要。其实这样的话理解的话，这个心这根本没有断除的。那么此窍诀就是要以思维，而且是修持以后要断除这个心之根本的。心之根本。sem 个早出生的，sem 个早出生的的，大抵早出生的的，青春的时候那这可得嘛的个，这个 sem 个早接的人，那早接的得嘛的，接的出生的得嘛的个，的接的大起的个那日子的了。会那这个做我说呢，在这的叫人，的论说的在这说的人，人的说的没法的说的嘛人，他怎么样怎么的？断定心为根本断定心为根本。耶，怎么的呀？sem 个早的这个就有那么的事情。就是如是即思维的话，如是理解的话，那么无法断定心为根本的。呀，对。都有那么的事情，sem 没把的当初心这里他说了sem 没把这说的人呢，对你差不多有个呢，这个的出生都觉得怎么的这个早出生的人，你根本上这个早出生的人是个那个对，就是断定心为根本，而不是断除心之根本。对，对你呢，对呢，吃药个是。大上然后这个大让sem 个早没吃那是马吃那是个早这hin马马去的早吃那马hin马的大让马去人的的个这个大让希卡开的俺见的是觉得的这个马的讲的跟去抓呀是的喏你抓是是的那是的的俺见的马是是希望那马呢但希这个也个
대 샘고 쌈나 리글레네 샘고 마스나 리글레네 말이네 뜨거 샘 소리 뜨즈 야라 제고 쌈데 ngajen데 마히나 히카케 ngajen데 제데 야라 케초타다타 니마 드나 마금네 케초타다 제히네 자자레 제네 제히오는 말이 자 초코는 말이 那么有些人就是断定无法断定心为根本，根本以后也无法认识以后，反而就是认为自己很懂傲慢心，马上就是传教就是我马上回答，因为认为就是起心动念的话，那么就是主要是心起思维以后身语去造作的。如果心没有思维的身语不会造作，那么就不需要修持起点，马上可以就回答，就是有些就是这样傲慢心，那么这个根本没有理解，根本没有懂得什么为断定心之根本。对。但的자와 샘데 생두지데 침즈네 다탄드나 송아카나 조지게 अर्नोत्सुत ट्रक्सुत नद थामचित रंग 샘리 송아연제 तहियोन मारसिक 那么心断定心为根本，那么就是说这个你们没有理解的原因，就是此处阿底峡尊者所宣班所见所闻，主要就是由心所缘的所生的。对，다 샘 노츠 쪽선도 담치데 샘리 쇼너리스 샘드 샘 어르바르토 아니다 아니스메 바테르타오테 옛날에 뜨거때 당 코르디 그 줄고나 사바데 샘데 뜻세너리 뜻도요는 말에 뜻마르토나 그 샘도 소리세데 데 힌나체데 히오는 말세 那么所见所闻都是由心所生的，而心就是为这个觉空无二的，也就是轮回和这个涅槃之根本，就这为心。那么这个心就是觉空无二的，这个心是没有证悟的，没有认识的，因此这个很多人认为懂了或者证悟了。对，他말이고 근데 그 똑선 말고 그 특가히 잘다 특가 다 지금 뒤에 말 들어간다 또 키히세的定的上的就是提的问就认为自己已经认识了，认真知道了，就是这样。对。대인디고는 다단단할 마에 버르송아 그나 돈이 지녀 보전 마에 버르 담베 돈이 지녀 보전 신지 말로바 똑바디 마에 버르 담베 진척서니 바텔라 곰바시네 디 너니 제마타 소니 석바시네 소니 석석고네 고나 더 동아리 진짠스게 쩌냐는 디 제마 스타비 너니 소니 석바틴 슈바시네 리소 那么就是无物，而就是正悟空性大悲章之11，而如是的一心不乱，而是持续安住在此见解中，就称之为是修行。那么此境界中，就是说积累如幻之质量，而不应该是这个积累质量是要积累的，并应该说是都是空的，在此见解当中，只是见解当中而积累质量的。对对，但是让我的吃巴西有那的，而没那么的大，到的。nyang de tsbasi de ta ta stawa ta gumba shuba simbu ta na ta uchega di ta di chise gonre go ranjin ke warto se gonre ha di ka ste nyam selin thamna ko na nyam selin thamna de sai de rmalm ke warto ke ka se na te de ta 냠슬린 탐네세구나 냠고도 츠탐네 tum요너리스 那么这种境界就是以达到得心应手之势，这个梦中就会起现这种境界。那么这种境界就是刚才所宣见修心。那么行为在这个执行中因之事如力而去这个实修的话，实际的修持的话，那么在梦中的话，你也就能得心应手了。哦呀，对，没那么多的냠고도 츠탐 소나시구나，没那么多用탐나。如果梦中能达到这种境界的话，那么这个达到的话，那么临终也就能显现这种境界的。对。达到吃瓦当，而且你那地方有个是热的，是你还能站的是。我们的死亡跟晚上的这个睡眠，那么几乎相似的。对。当上瘾吃卡用他没他的，但是没那么个干是错跟真过的意思。那么就是临终的时候能不能得心应手，完全就是以这个
梦中能不能得性因素以此而量，就是能大量，就是能以此量而断定的。对，前南吧，没那么个高斯，拉玛尼吉他，没那么个高斯，上去个sem吉他，没那么个高斯，打我讲吉他，没那么个高斯，拉个工吉那的，对不对？没那么那哎呀，有那生意吃卡的，那对拉玛真的，打我去呢，吃卡，当拉个。ngôn từ chơi chơi dim trang nên thế yonere thế ta nhị bị cáo sự chỉ cái mà nó gì na thế sang chỉ cái đó chỉ cái用的嘛的是。那么你们在梦中这会能不能就是一念上师，能不能就是说升起菩提心，能不能扶持自己的见解，能不能就是说观想这个本尊？如果能达到的话，那么就是说在临终的时候，那么就是说也能一念上师，也能扶持见解，也能升起菩提心，也能这个本尊能现前的。如果现今的梦中什么也没有的话，临终之时此等也无法现前的。对，这ko tawa chimzre, ko gomba chimzre, ko shoba chimzre, ko nam sanje saga, ko khidi sanje to saga tan mek, ko chimzre kag, ko ga zing dunere, samak zing dunere. De ko chistagze go, ko chi moz dev go, zenrida, mon dev gon mar chistagze go mare. Tisain chika chorni na vardo chorni men tason chirchega konan sammo nyarwi kavse te armalam tala tudana te chika janan rengdu gon mar chirka hiji的人生。很多人就会问我的见解怎么样，修行怎么样，行为怎么样，或者是我什么时候成佛，临终的时候能不能成佛，或者是给我讲一个转生相，或者给我打卦。那么此等打卦或者临终这个转生相都不需要的。那么现今你们的梦中能不能体现这种相？如果能体现，你们能去解脱了。对，这个parchiwa的打什么nyarwi kavse。这你不说的讲呢？对，那特别卡，那么多人话讲明是的呢？对，还是这，gal， 这样马来这你同的个呢？对，这mergi va tak mar to ne te ergi va zaka nam to chiga chiga stage menrin ta ter stage ma na sain chika za ne te turta sa ya ka me ka ron ka te chok son da te chog ne ris。 那么现今的大部分就是晚上睡觉之时，完全就是说这个昏厥般的，没有粗大的这个念。那么粗大的念，就算有的话，梦中所起的也是不善业。那么这样的话，你这个就是临终的时候能不能解脱？那么这个量自己就能断定的。对，这俺用没这个说的。 Samaga, how Tanga chick Tonsa Mag said that Jilling Dunita, or Jilling Dunyan, young Chaberchan, Zaza, Yita, and Tartan, Nyams Ling Gonaris。 那么很多人就说哦，这一点无法达到，就是放纵自己，放纵自己不应该这样，因此这个现今就应该认认真真去做实修的。对，但这让人家玩到是个人的干事。 Testava da gomba shobander jin tong thamna tong ni jin bu chang jin tong thamna sain te malam ta yona te sain chika de yona chwa ta malam ni ta chi jan ris。 那么就是现今就是这个执行中阴之时见修行果，或者是大悲空心藏能护持的话，那么这样护持的话，那梦中就能体现的。梦中能体现的话，那么临终也能体现的。梦中和临终几乎都是相似的。对。 Tata Ronsinki Vardo Kafs, Tava Gomba Shoba, Nyamselin Tamna, Soy Malam Vardo Kafsate, Nyamselin Tamnioner, Musen Toner. Malam Vardo Kafs, Musena, Soy Chika Vardo Hardit Gonate, Musen Ton. Ta, Soy Chika Vardo Kafs, Musen Tona, the Ronsinki Vardo Kafs in Nate, Asikonate, the Tiba Vardo Caps and Moose and Tum. That Tiba Vardo Caps and Moose and Tum, the Tila, Chok, Rmutup, and the Rmutup Tobayan, the Reson, and Chok or Mutup Tum Nibayan, so Nibas and the Tachobayan, so on the Racing.
那么现在在执行中阴知识，就是见修行过。如你去实修的话，你在梦中也能就实修，也能认识。梦中能认识的话，临终中阴起现知识也能认识。临终中阴起现知识认识的话，那么转生中阴知识也能认识的。如果此等能认识的话，那么必定此生都能获得究竟的这个成就的，必定能得到这个成就的。对。더 축거 응우줍 생두지도 깨르지나 캐치 쭉고니 몸버 조바 산 자지들라는데 따따 근도날레 축거 응우줍 생두지들 뜻다 니바생두지도 다 탁초바게 세군리아 탁초바 태점 메는지 거는데 니바다 떠야殊生成就就是指的是六别法而现证佛果的，就称之为殊生成就的。那么必定呢，就是没有疑惑的人断定，就是说六别法而现证佛果的，那么就是必定能得到的。我的假如去这个么，假如是东松把他们去讲，上去去先，当年今年不真的，进来就他是松把人的意思。다 shangchip ji sim rambo chen da dang chana ta gum ji chu chizum de zazum da zobi san ji tobala jion mapan na ri so 所以说，佛陀所宣这84000法门，也全部都是将相续中升起这一菩提心，就是空性大悲藏的方法。如果你改了这个菩提心宝的话，那么无论见修的法多么高深莫测，也对获得圆满正等觉知果位起不到任何帮助。哦呀，对。Jiram ta zugram lasu, song ji nyamlin namja, shangchip ji sim ji zina, sindr zubi san ji topi jindruwa yanjang. Shangchip ji sim tang, rana mirtak bilam dan chabar miti, mirtak ba namlang ha gumba, ngak dawa, tsaulong gumba, jimdri la shonglong shi basu tama yochang, jamdru sim chid gni bonda mi pe, kuryo gni le tar minin ba yanti. Tina gifshi kar gomchang gajani, jamdroni zonte ngak jivar de domba tamchi blanche jiktin bichula lo malon na permit ti jindar zanla chun chajarang ngajar majna permit yarchi tonja jamdru chuju khona permit nimtsim me per de givjul lamba jem shanchip ji semji majna pamba mi son reason 深远此地等一切密中的修法，如果以菩提心来摄受、摄持，就会成为极生活的圆满真的觉知因的。如果离开了菩提心，就与外道没有区别了。虽然外道当中也有观修本尊、念诵这个咒语、观修风脉、驱摄因果等众多的修法。但就是因为他们不具备皈依和发心，所以无法从轮回中获得解脱的。卡拉光琼给学也亲口说，虽然收成了皈依到迷中的一切迷中之间的一切律仪，但如果没有看破放下世间法，也无有利益的。虽然恒常为他人讲经说法，但如果没有熄灭傲慢，也无有利益的。虽然精进向上，但如果把讲皈依法置之不理，也无有利益的。虽然也一息即日的精勤修善，但如果没有以菩提心来摄持，也无有利益的。哦呀，对，我这大点人都能学习。今天的法就讲到此。这下天南北跟早早也是，但是这就蛮去的呢。对么，人跟咱嘛就马去的去的。看咱们嘛，都没得嘛，去个，娘是嘛人的，当然就他们嘛。为了这个跟看，打团就那的，打团上的跟你写的，可是看说这个看也是但是个写的就嘛，都嘛，当然这个都他们嘛人呢，这真的人呢，人个娘人的结合的呢，这嘛当然的，是个头上的，这个拉嘛他们就跟我把我嘛的。ndrip samji te ngi lonton re ngi ndi gomba de ndrip samji lonton di ransi khuk ta pa ta tarna sundi te ngam khuk jona te jilla jona me kaso ce son sarti ko na te mar jit sarti kan tar to jadda de mu ko son di kan son sarti sarti te na这个te pan mari si 希望大众会去有认真去思维，会去修持。如果没有认真去思维和修持的话，那么这个法就无法融入你的相续的。那么自然，比如说，就是说如
如同这个冬天的这个冰块一样的滑冰般的，因此说这个法就无法融入或深入的你的相续的。如果你去思维和修持的话，自然你就能了悟，这是祖师们的密是这样的，你会升起定界，升起定界的话，你的相续会升起信心和关心心和精进心，自然而然升起。如果没有去这位和修持的话，此等都在你的相续是无法升起的。哦耶，不起来。说那么的，他们知道这个吧？你的童年，你别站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走啊，走了来一个。Oh